由门诺医院与马偕医护专校合作招收的首届护理公费生，今年六月即将毕业，预计八月取得护理师证照后，将有14人正式返乡服务。门诺医院目前举办祝福餐会，期许他们为家乡需要照顾的人尽一份心力。花东护理人力严重缺乏，门诺医院在2016年就和马偕医护专校合作招收护理公费生，由院方提供5年的公费。学子们毕业取得护理师证照后，保证回医院服务5年。而首届护理公费生共录取16名，预计今年毕业后将有14名的护理生力军返乡投入职场。你们毕业典礼呢，我会拨空哦，特别去参加你的毕业典礼。一方面也去看你们的学弟妹，在花莲这样的地方，有过去很多善心人士的捐款。我最近又签到很多人的，为了你们，还有未来的学弟妹的这样的这个学会的需要，他们持续有人只捐100块，但是有人捐好多好多好多，但是其实都是希望这个好的工作、好的人才的培育，特别是花莲就地的这些人才的培育可以持续下去。那你们就地的人才好的培育以后呢，实际上是照顾继续在这里白头发的、秃头发的，或是以后我们老的时候，就是都会被你们照顾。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，这个善的循环，我们持续来努力，好不好？好。公费生也分享实习心得，鼓励对护理工作有兴趣的男生女生加入。要回来自己最熟悉的医院，因为我是这边出生的，对，所以我想说，那就回自己出生的医院服务。然后很多人就说，为什么就是会说要不要签约，就是签5年，你可能会后悔什么的。但是就是我觉得我到现在没有后悔过，我觉得不管是男生女生，你有对护理有兴趣，都不用怕，就是可以放心的进来护理这一条路。我觉得他没有不适合任何人，我觉得他是都是适合大家的。只要就是你有这个兴趣，你有想要学习，就是这关于护理这一块的话，我觉得都可以进来尝试看看。今年第六届护理公费生预计招收24人，凡涉及花莲县国中应届毕业生对护理工作有兴趣都可报考。通过甄选且完成入学，门诺医院提供5年的全额补助学杂费，有生活费、奖学金，毕业保证就业。招生简章已公告，详情请洽门诺医院官网。记者蒋芳燕，花莲市报道。